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全世界都在看的美国大选剩不到1个礼拜，之前我们也介绍过基本的选举制度。那这一集呢，要做给目前为止还没有太仔细关注选情的朋友，让我们用5个 Q&A 的影片懒人包，带你快速了解这一届美国大选到底有哪一些观战重点，还有什么样的不确定因素可能会让最终结果迟迟无法出炉。台湾时间11月4号星期三的中午12点，我们会在 YouTube 举行开票直播的特别节目。除了带大家一起盯紧最新的开票进度以及分析选情之外呢，也会连线关注台美关系以及美国国会中台湾议题相关动态的美国国会台湾观测站共同创办人陈芳瑜，讨论美国对中和对台的政策。那不论是看热闹还是看门道，记得11月4号星期三中午12点锁定关键评论网的 YouTube 频道。相较于台湾人最关心的美国对中和对台政策，美国选民呢更关心国内议题。今年在疫情肆虐之下，美国有超过900万人确诊，22万人死亡，同时也造成经济重创，包括失业率一度在2个月之内从3.5%暴涨到14%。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更预测美国全年 GDP 将会在负4%以下。那根据皮尤研究中心10月初的民调，平均来说呢，美国选民最关心的前5大议题分别是经济、医疗健保、大法官人事案、肺炎疫情以及外交政策。不过有趣的是呢，已经有支持对象的受访者当中，对于经济、医疗健保和肺炎疫情这3个议题的感受可以说是南辕北辙。尤其是疫情和医疗健保方面，有80%的拜登支持者认为非常重要，但却只有不到50%的川普支持者同意，显示呢双方阵营支持者有巨大的认知落差。在美国独有的选举人团制度之下，在绝大多数州，任何一党只要拿到相对较多的普选票，就能够带走全部的选举人票。而过去20年来，也就是最近5届的大选当中，全美50州有38个州的政党倾向都没有变过。也就是说呢，大多数州的整体支持对象一直是以民主或共和党为主。那以最新的民调数字来看呢，这一届大选至少也有38州的民意风向相对明确。那如果先撇除剩下的州呢，则2大党的选举人票基本盘是民主党216张，共和党125张。那这样说起来，就剩下12个州，总共197张选举人票，花落谁家还不确定。这些可能倒向任何一党的州被称为摇摆州，由于必须达到270张选举人票才能获胜，川普和拜登的选前冲刺活动都以这些摇摆州为主，抢攻有可能动摇的选票。Biden is soft and weak and too scared to be president. He doesn't want to be president, let's face it. Donald Trump has waved the white flag.Abandoned our families and surrendered to the virus. 那当然啦，要强调的是，这里的基本盘和摇摆州算是相对保守的估计了。不同媒体和估计模型对各州的民意风向看法不同，被认定是摇摆州的州数可能也没那么多。但无论如何呢，开票当天，这些摇摆州将会成为左右大局的关键所在。那一般来说，美国大选投票日当天的深夜结果就会出炉。但是呢，2020也不是普通的选举年，疫情肆虐之下，很多民众担心到投票所去投票会有群聚感染的风险，因此呢，改采提前投票或邮寄投票的方式。而目前为止呢，好几个州用这些方式投票的人数已经创下了新高。一般预期这2种选票的数量将会占总选票的40%以上，而庞大的开票作业呢，可能也会拖延结果出炉的时间。甚至酿成法律上的争议。这是因为呢，在美国选举作业是由各州各自办理，而各个地方对于提前和通讯投票的规定、截止日期、开票时程都不太一样。特别是在战况特别激烈的摇摆州当中，宾州、威斯康星州和密西根州规定都比较死板。预计呢开票速度会比较慢。那如果战况咬得很紧，必须要等到这些州的邮寄投票都开完才能抵定，那么大选结果可能要等到投票日之后的好几天才会出炉。
更别说目前好几州都还出现邮寄投票的相关诉讼，而且不一定会在投票日前有结果。例如，如果因为邮局来不及处理，导致邮寄投票超过投票日才送到，到底算不算有效票等等。这届选举呢，选的也不只是美国总统，事实上还包括35席的联邦参议员，以及全部435席的联邦众议员，加上部分州的州长啊、市长啊等等都要选。其中最重要的呢，还是美国国会的板块分布会不会出现变化。目前在野的民主党呢，在众议院掌握过半席次，他们会希望保住这个优势。但是呢，在参议院却是由执政的共和党掌握多数。美国国会两院各自的权力不同，也都很重要，不论谁当选总统，会变成施政效能受到国会牵制的跛压总统，还是呢享受完全执政的优势，都得看国会的选情而定。针对2020美国大选，关键评论网制作了精美的专题网站。如果你想知道过去这1年来川普和拜登的民调变化，影响摇摆州选情的关键议题有哪些，或者是台美关系有可能出现什么变化，请搜寻2020美国大选看关键，进一步的深入了解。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I think it's absolutely critical that Americans understand that we may not know on election night or even for a day or two thereafter exactly who won. And that Americans understand that there is nothing wrong with that. That's not a sign of our system failing us. That's not a sign of this election somehow being a failure. 最后还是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翁义顺、钟玄厚、子玲丽、九妹、应中豪、Sniper 711、张宇安、吴振宇、炒饭小子、王俊哲、Jenny Lu、Ben A、金爪机械、Jason Lin、魏酸人、K、明视科技有限公司、查克苏照相馆、Patty 蔡、林修伟，还有苏阿万，谢谢你们，谢谢。